这个圣诞，张柏芝就带着二仔 Quintus 和小王子 Marcus 去泰国岛过 Hot Christmas。柏芝穿着件健康的两件头泳衣，单手抱起 Marcus， 不知几型。不过讲错就真是不够隔离的 Quintus 来了。这个三七面加埋个拨刘海的手势，都有翻老豆几成功价噶。再加埋呢条踢樽盖片，虽然柏芝就话 so cute， 不过计我话就系 so 错啊。再加埋霆锋镜嚟对比下，除咗冇成功度之外，真系似到十足十噶。除此之外，柏芝仲唱埋歌冧 fans 添。